前，巨龙突然出现，带来灾难，带走了公主又消失不见。王国十分危险，世间谁最勇敢？一位勇者赶来，大声喊我要带上最好的剑，翻过最高的山，闯进最深的森林，把公主带回到面前。国王非常高兴，忙问他的姓名，年轻的想了想，他说陛下我叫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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